寸土一年木一花一姐啊，中午做啥好吃的呀？黄瓜，这黄瓜也没有那淄博烧烤强呀、啊、姐，做给你吃就不错了，干嘛呀？我看这杨哥还特地跑淄博给你学的烧烤，还特地回来一趟给你做，还你少在这阴阳怪调干嘛呀？姐，你说杨哥这对我是不是有意见呢？这吃烧烤也不叫我，难得能吃顿好的。你自己跑哪去了？你怪谁啊？一天到晚不着家。是不是我这想当他店长，他对我有意见，不开心啊？他自己几斤几两没数、哦。不是姐，我说实话，这杨哥去淄博，他也不说跟谁去，他是不是？我听说他有个相亲对象，是不是和相亲对象一起去的呀？没有，他跟他朋友的，干嘛？他说的话你能信啊？我都不信。我信他，我也不信你啊。那他是怎么又回北京了呢？他回北京有事呀、啊。有事还是去找他相亲对象去了呀？你管呀？不是姐，我也是为你好。杨哥，你们两个离得太远了，我觉得还是我王哥好。你们两个离得近不说了，小姨也都挺喜欢他的，而且王哥家里面家境雄厚的，有什么实力你又不是不知道，对吧？你少跟我提他，都说了别在我面前提他。哎呀，他好是他的事情。王哥也是真心对你的，你看上次又给你买戒指，又给你买这的，也都是为你，也都是也真喜欢你。王哥也是，我都说别在我面前提他。哎呦，我不管了，我中午我给王哥打电话，中午跟王哥过来吃饭。烦不烦你啊？开片开在地图。